当电影公司准备邀请一个内裤 model 出来，你们吓一跳。瞬间觉得不敢乱看。这就是片中，对，我们再次邀请监制还有小帅、祥正。当电影公司准备邀请一个内裤 model 出来，你们吓一跳。瞬间觉得不敢乱看。哦，对，有觉得四位男士有觉得身材有被比下去的感觉吗？当然有啊，我当然有啦，我当然觉得。这有点太激将法了。来，祥正学弟，我现在要脱吗？要脱吗？你们可以播吗？居然在一个出过写真集的人面前讲这个，还是让我们学长来好了。学长，喂，现在破5000万，祥正要脱啊！祭品完出来了，祭品5000万想是在脱到哪？脱到哪？我脱袜子。木博长得蛮像的，我们可以跟他一起脱。对呀，拖他下水。我脱的还不够吗？对啊，对哦，他三个都有脱了耶。3个都有。4个一起脱。对，因为剩下的还是流水席的时候就干脆。从来没有用过学长的名义来压他们，这个时候就可以用。忘记有啦，有还有啦，他们在那个很哎，血观音激情脱光光了，好不好？脱光光了。今天你们等一下都会留下来看吗？我们等一下还要去跑，我们几个还要去跑广播的，对，但他们很想要再多看几次，对。我还没看过哎，我才刚回，对啊，从泰国，从日本回来，我们都说都找不到他人，他就是对像国际帅但。他是国际帅啊，这个又国际化又帅。对，那因为今天中元节，要不要分享一些应景的？各自有没有什么禁忌之类的事情？拍戏我比较出神经哎，所以可能我不知道，你们有吗？我都常常听到周围的朋友说，但是我自己也没有太大的感觉。但是听说中元节的戏票房都会大卖，对，好像听说，希望就是好朋友、好兄弟都要来帮忙的，对。如果大卖。那你那时候说拍这部戏之前，你有去找康仁哥讨论剧本，那现在成品出来了，有要邀请他来验收一下吗？好啊，好啊，对，你邀了吗？没有哎，对。